这是连民主主义影子都找不到的地方啊！呸！这位是我的老上司，现在是锦华地区军团长。快点！哎呀，你这是怎么了？哦，在家呢。这么晚来找你，真对不起啊。里边请吧，我朋友在这儿，我把你介绍给他们。进来吧。来，认识认识，这是发表那个有名文章而扬名的于林君啊，很高兴。我看了你的文章，非常感慨。哎，于林君，要不要跟我们较量一盘？一盘10美元。像少校这样把扑克牌都亮出来的话，我担心你把新的掏出来给人看啊。你们玩吧，我去观战。怎么脸色很不好？有什么不高兴的事吗？有事想跟你说，所以来的。是吗？那好，上内屋吧。请坐。像是进攻龙山站，可能是知道美军用列车晚上开进的情报。到底什么事啊？无论如何，我要回英国去，或者按本社的意见去马来前线。那儿也发生了有趣的战事。这又是什么话？理解不了。哼，真无法理解，这到底把我看成什么了？我进过法国奥利尔总统的房间，可在这儿拿着克拉克签字的证件，连个巴军司令部的门槛都进不去。哼，见韩国军团长，比受英国女王的接见还难。哼哼，让他去吧。但是一定会有后悔的时候。我要是在巴黎或者伦敦、沃特瓦几家大报上狠狠地写进，对你们韩国军的好评，你以为会怎么样呢？嗯？韩国军指挥官是大傻瓜，是傀儡，是大傻瓜。原谅我，于林。我不明白你今天为什么这么激愤，难道受到谁的拒绝了吗？是那样。向报道处提出去锦华前线采访申请，结果说只准去，可不能跟军团长会谈。冒着危险，那么我何必到炮弹像冰雹般飞舞的战场去干什么？是为了听士兵们悲壮的歌声吗？哼！现在禁止和主要指挥官进行接触，但是我不想阻止你。于林，你还记得吗？我曾劝你干一番大事吧？有过。
你认为是什么事？可能是股市的问题吧。那些人像是在股市里奔波的奸商吗？说的是我们的那些战友？不是，我们是跟赤色分子的战斗中流过血的人，知道吗？我不清楚，这和我的采访有什么关系？有关系。你要是帮我们，我们也可以帮你，让你见申载善军团长，我直接陪同你去。作为代价，你也要向我保证。你所说的我们，到底是谁啊？我不说，你会慢慢知道的。现在韩国政界，真正有领导与赤色分子斗争的人物到底是……不管怎么样，我们必须在同共产主义者的斗争中赢得胜利。我还是不明白你到底想要说些什么。我不明白。你这个名记者怎么能不理解呢？并不是什么新鲜事。榆林有了意外的重要发现，军内极右反政府青年军官呈现在他的眼前，他们也到了把手伸向外国记者的程度，说明他们已有了相当的组织。他们到底受谁的指挥？是申载善，还是比他大的？他们是一群不分水火猛扑的家伙，他们夺取政权是很危险的事情，但是榆林想，在一定阶段还可以利用他们。我能用什么来帮助你们呢？正是用伦敦和巴黎、沃特瓦的报纸来帮我们。好，让我想一想。谢谢你。那么明天去CIC得到获准采访的手续，我来办。怎么，记者的采访也都由 CIC 控制啊？这不是在战时吗？他们没有见面，榆林分明也认出他，但是除了规定的接头方法外，不能互相见面，这是在长期的敌后工作中形成的规矩。再来一杯咖啡。好的。您好，先生。好像哪个地方不舒服似的，想喝点什么吗？哦，谢谢。
弘直初见榆林，是在学徒兵们被牵拉到遥远的一个无名岛上，在可望见南十字星的草棚里，他们的睡铺是并排着的。想念遥远的故乡，母亲和亲友，不止一次通宵达旦。每当此时，他们非常想念自己的祖国，因为有这样一颗心，在那地狱般的生活中，他们的友情越来越深厚。他们在1944年分别，当时弘直面对被倭寇残忍的铁棒打倒下的榆林，大喊道：“榆林，不要死，要死也要死在故乡。”那晚逃出小岛时，在倭寇的追击下，弘直与榆林跑散了。他们的第二次相逢是在刚解放的香港，当时弘直带去祖国对榆林的问候。时间已过6年，今天他在这个森严的敌后第3次碰见了榆林。怎么还没喝咖啡呀？换个热的吧。啊，没关系。其实我来是有件事要托你办。什么事？只要是您的嘱托。东亚日报广告部里有你的朋友吗？嗨，算不上什么朋友，只是认识罢了。那么麻烦你了。这几天我想把这个广告合约登在报纸上，如果我去，时间可能拖长，所以来找你了。什么广告？生意上的。是吗？那就……嗨，榆林。跟我来吧。等着吧。进去吧。榆林先生，顺基，过得好吗？听到您来的消息了，快请坐。来点咖啡。不用了。听到您来的消息，开始我难以相信。作为海外记者，您名声在外是吗？您在英国生活的怎么样？怎么说呢？大体上说，我生活上一直感到满足，但是只有一件事一直在折磨我。什么事啊？对顺基你的思念。记得小时候，
有一次你对我说过，再过10年、20年，世界上的一切都变了，可我们俩的心是永远不会变的。是那样说的吗？我可全忘记了，看样子流走了很多岁月。是啊，已经流逝了10年的岁月。我们的爱情也像流水一样永远流走了。我相信于林君也会理解的。听说你的家属在伊斯坦布尔。是的。去过故乡吗？没有找到适当的机会，没去过。没关系，等战争结束后，我一定拜访于林君的故乡。那时您能让我观赏牡丹峰吗？那是不成问题的。谢谢您。对不起。喂，是我。中尉，那个逃兵中队长怎么处置？没接到克劳斯上校下达的枪毙指示吗？可他是国会议员徐润先生的侄儿啊。那有什么用？按命令执行吧。听说你想去锦华前线？是的。那儿很危险啊。躲避危险的地方，算什么记者？还是与众不同啊。那么，您想去英国旅团的目的是什么呢？我们英国人非常想听听自己士兵们的心声。对不起，去英国旅团是不可以的。那为什么呢？请不要往下问。祝一路平安，御林军。再见。共产军到汉城时，金顺基作为老狐狸的谍报员四处活动。老狐狸，他是克劳斯留下的间谍头子。他那时正在金顺基的学校教音乐，看样子，金顺基是被他吸收了。那就是说，他当了间谍了。正是这个意思。
功劳很大。大白天，他爆破了共产军的弹药库，还引导飞机轰炸。可是有一天，他们的网被暴露了，全体人员被俘了。他呢，背着受伤的老狐狸死里逃生，通过了前线。祝贺你的成功，谢谢你，上校阁下。请坐。谢谢。请坐。上校阁下，这是日前说过的金顺基，这次也是在金顺基的帮助下顺利的通过了。我知道，关于顺基的功劳，已向中央情报部做了报告。谢谢上校阁下。将勇猛的顺基任命为8军谍报队防谍中尉吧。明白了，上校阁下。从此，金顺基得到了克劳斯的宠爱。真了不起。你对那个女人的经历怎么这么清楚啊？我在那个训练所跟她一起待过。这么说，你也是？于林觉得这帮人除了走那条路外，没有别的路可走。朴武是个湖南平原一个大地主的儿子，自称是美国存在主义哲学信徒的反动知识分子，是极其危险的对手。这是界限。好啊，阁下，上午青山的22连请求增援，让预备队去吧。我的预备队正在支援5357高地。
没有别的预备队了？要他们用尽全力去占领共产军的坑道。不过阁下，我们的牺牲太多了。哎，我知道。阁下，武士团长请求坦克支援。还想坐坦克上五青山挤吗？坦克部队已经不存在了。如果23连突破了山梁，就来告诉我。明白了，阁下。我该吃饭了。阁下，联合国的记者们早已在等着你。告诉他们我太忙，不能会见。军团长阁下，您好。哦，朴武军什么时候到的？啊，今天早晨到的。是吗？来得正好。战斗进行的怎么样？啊，照常进行。哦，你还没吃饭吧？一起去吧。哦，不是我一个人来的。喂，于林，认识一下吧。好，你好，我是伦敦新闻社的。以前说过的那位朋友。好，我叫于林。很高兴。俗话说，朋友的朋友是我的朋友。你的文章我读过。我要去窝棚看看。哦，等一会儿一起去吧。慢慢来吧。让他走吧。报道处长总是个大忙人，我们谅解才是。他是个刚毅青年，50年北进时是个军团搜查中队长。全千里一带的赤色分子，几乎都是被他消灭掉的。现在，让我们坦率地谈一谈，怎么样？阁下的意思，我不太明白。你对韩国的战争怎么看？这个问题太大了。阁下好像要了解我的具体见解似的。譬如在韩国战争中，我对政府的立场、态度等等。我非常看重你的率直个性。对于这个问题，我与朴武军的看法是一致的，但是对这场战争的命运还难以估计。果然说的正确。第二，依我看，李承晚总统在目前情况下已无能为力支撑这场战争。失礼了，请多原谅。这种话不该说呀。对不起了。不过来韩国后，我感到，不是靠行动，而是靠嘴升官发财的人太多。我指的是连手中的权力都不会行使的那些人。的确是这样。政府里会吹的傻瓜繁殖的太多了，所以我们军人打起仗来非常吃力。来时我看到美军在撤退，这儿的损失也大吗？当然大了。可是问题不在这里。那么问题在哪儿呢？部分同盟国的立场逐渐的变模糊，这才是个问题。我们觉得丘吉尔也不愿意扩大韩国战争。英国人与这场战争没有直接的利害关系，他们不想在韩国战争中受到损失，搞不好内阁就会陷入垮台的境地。美国也不是没受损失，可他们有经受更大考验的决心。据说在美国国内也有很多反对派。
那是。不过艾森豪威尔总统已经下了决心，走着瞧吧。会出大事的。和那个新公式比较，我们这个锦华公式可以说是他的前奏曲吧。形势正在激变，在自由世界面前，丘吉尔脸发红的日子不久就会到来的。你走好。要抓紧做好这个人的工作，别的事情往后放一放。明白了。借我点钱。来，别睡了，给我倒一杯。哎，上次这主牌是红桃。啊，是吗？啊，对不起，亨利，别让他打呼噜了。让你这个骗子！刚才也是靠这个赢的。不是，上帝保佑的。好了，为了几个钢镚，没有必要把上帝请到对台，那是犯罪。就是。阿门。到你了，快点！好了，收起来吧，中村，你又输了。是啊，你又输了。中村，你没钱了吧？你不是新闻话题的专家吗？留着它干什么用？把它拿出来玩嘛！啊？就是啊，拿出来吧。我这把不给你。那好，20美元一件，怎么样？20。那得看情报的质量如何。我说那好吧。吉田总理就和旧日本帝国军的海军大佐渡边做了3个小时的密谈。是吗？渡边现职是什么？日本武鹤渔业组合的主任。吉田是向退役的渡边请教烤肉的方法吧？嗯。你们这些不开窍的朋友们，吉田找渡边2个小时前，克拉克大将先找过他，对此你们有什么看法？你在撒谎吧？这是我朋友送来的材料。是吗？真的很准确，值得相信啊！瞎编乱造。哎，中村说的并不是谎话。渡边是2战中指挥马尼拉、新加坡，还有亚贝岛登陆战的前日本帝国军海军大佐。他是闻名的登陆专家，现在是在日本人还在保密的海上保安厅管船科里担任要职。于林正是了解这一点。克拉克为什么接见渡边？吉田又为什么找他呢？这和身在善说的艾森豪威尔的新公式又有何联系呢？如果于林知道了1950年9月仁川和圆山登陆的幕后策划者就是渡边的话，就凭这一点，他很容易做出问题的答案。可是近几年，他对渡边之流没有加以注意。球技不错。请。几天后，于林从台球场上结交的美远东海军司令部联络军官列布尼兹那里得到了贵重的资料。
哈，你很有技巧。那天和渡边君较量较量，至今没有一个人战胜过他。哦，你说的是武鹤公司主任呢？是。几天前因渔业问题，他来韩国，住在半岛宾馆。我先失礼了。好。开始吧。喂，好的，明天吧。好的，没问题。几点钟？好的。不用那么多，我走了。行了。Hello。明天几点钟？渡边并不是为渔业问题出入朝鲜的人物。于林认为，渡边与艾森豪威尔的新攻势有关系。日本人不可能单独参加新攻势作战。如果把渡边手下的100艘舰船全部动员出来，参加东西海岸的登陆战，那也只能充当先遣队罢了。那么登陆主力至少也应有300艘才行。假如艾森豪威尔的新攻势就是登陆作战的话，那么过不了多久，美太平洋第7舰队全部主力就会涌进朝鲜海峡。于林的推理是正确的。1952年12月，艾森豪威尔为新攻势把大规模的武力拉到朝鲜。夏威夷的第7舰队航空母舰、雅科斯卡的第90机动分舰队、美16军团、加利福尼亚的美陆军42师和45师，以及11陆战队、欧洲第3空军的一部分，把这些都推进了朝鲜。我们的祖国面临着严重的危机。